欢迎收看今天的健康1+1，我是999。今天的这个直播系统有一点点的奇怪哦，所以我们刚才上来的时候呢，就是碰到就有一点点 delay， 请大家多多包涵跟见谅。好，我们今天开始今天的话题。那有些朋友跟我抱怨说，每天晚上有可能睡到一半，总是会被尿意叫醒。那有时感觉到1次2次还能忍，但是呢，这个过程中呢，不仅是睡眠被打断，隔天精神还很差。万一我们家中有长辈，可能会摸黑上厕所，还可能会增加跌倒的风险。那么我想今天呢，可能大家都想了解说，一天晚上大概上几次厕所，尿几次才需要注意？那夜尿真的是有人说是洗肾的前兆吗？这到底是真的吗？还有的人说，我睡前都没有喝半滴水，半夜还是一直跑厕所。然后另外有一个事情，就是网络流传说少吃淀粉，睡前抬腿有没有用？还有就是说洗澡洗得太晚，也让我们半夜会被尿意叫醒。所以这些有关于夜尿的问题呢，希望今天能够帮助大家找出夜尿背后真正的原因，尤其是你每天晚上有起2次床以上的人，今天的内容一定要看到最后。请如果还没订阅频道的朋友，赶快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好的，今天的直播欢迎观众朋友加入，您可以在留言区留言跟我们互动。首先介绍今天的嘉宾是亚洲大学附属医院腹膜透析室主任林宣任医师。Hello， 林医师你好。嗨，大家晚安。林医师你好，您上次的分享有关肾脏一些透析的相关的问题啊，怎么保护你们肾脏，受到很多朋友的回响，所以大家都很想知道，就是因为我们直接想到夜尿的问题，就想到是不是肾脏出问题了，所以今天真的要好好的来请教您。所以今天我们一开始就想知道，如果有很多人觉得年纪大了，可能睡到半夜起来上厕所，好像这是很正常的，请问一下，这个是正常的吗？或者到底什么样的情况呢是不能再忍耐的呢？其实很多人会把它归咎在正常啦，但实际上呢，这个不能叫正常，因为例如说，我举例子好了，我们现在是，近视嘛，或者你老花眼，你会戴眼镜，你也不会把你的眼睛叫做正常嘛？他可能理解是退化，但是这件事并不见得正常。那当然，夜尿会有它明确的定义啦。第一个就是你真的已经睡着了，因为有人是还没睡着，或者是睡到一半又醒过来，这个就不在夜尿的范畴啦。第二个是因为你的尿意，你很想尿尿才爬起来的，这个叫夜尿啦。那实际上是夜尿至少2次以上，大概65岁以上2次以上，代表是你有点问题。那这些问题呢，可能后面会聊到会有很多潜藏的问题嘛，但是通常它是一个讯号啦。因为呢，有研究显示呢，夜尿呢可能你会比较容易跌倒、骨折，甚至说，你比较容易心血管的问题啦。那当然会建议说，如果你合并其他的原因，一定要来看，例如说，躺平会喘、脚肿，那可能就不是单纯夜尿的问题而已啊。所以有一些除了就是夜尿，可能还有身体上出现的一些躺平、脚肿，这个可能要特别留意。其实我想最怕的其实有很多长辈就把这个夜尿当作是不可逆的老化现象，觉得自己老了，膀胱无力，或者有些男性长辈会觉得自己是摄护腺的问题，然后有时候他们就会自己去买一些成药来吃。我想请教一下林医师，这样子会造成什么问题呢？我觉得最大的问题是方向一开始可能是错了啦，因为大家知道我膀胱要排尿嘛，我必须要尿道口张开，同时间膀胱收缩嘛。那男生会多一个尿道外面会多一个摄护腺，那大家可能年长者男生可能会觉得这就是摄护腺的问题，所以他就一直去吃一些摄护腺的药，但是摄护腺的药只能处理出口啊，你假如是膀胱无力呀，或者说其他的问题，例如说你拿个利尿剂吃，结果你是摄护腺肥大，就吃了反而反效果嘛，膀胱尿越来越多，可是你还是尿不出来，甚至夜尿更严重。我觉得方向不对是最大的问题啦，而且第二个是药物一定有副作用嘛，例如说摄护腺肥大的话，有些人药物吃了会有降血压，半夜反而更容易跌倒。那有些人呢吃了一些来路不明的，反而有止痛药成分，反而会伤我肾脏啦。所以我觉得，如果夜尿呢，最重要的其实是像医疗一样，最重要是诊断，诊断后才去做治疗啦，不会说这个药就专门来吃夜尿，这个药就是专门来让你好睡的。我们通常会有一个诊断，才会对于这个诊断来下药这样。
是，所以我觉得最好，如果你有出现这样的问题，不要把它当做好像，哎，我大概懂，然后买一些基础的一些成药来吃，可能会把这个方向搞错。其实不只是男性，哎，女性其实也是会有一些夜尿的问题，对不对？其实林医师，哦，对，其实女性也蛮多的哦，尤其是因嗯，为像女生，她们有些有生小孩嘛，大家知道我们膀胱收缩，除了膀胱要收缩以外，我们膀胱旁边有骨盆底的肌肉啦，那些肌肉都会参与膀胱收缩。那因为在生小孩或者怀孕的过程之中，膀胱底是被压迫到，所以形状会比较不一样，所以很多是膀胱底无力，所以导致它排尿有问题，最后它呈现出来就是它可能尿不干净或余尿感太多。最后才导致夜尿的。所以其实夜尿这件事不见得是老男人才会有的啦，其实很多女性一样受这个问题困扰啊。对，我其实有一些女性朋友，就是经过生产之后，也是会有这些夜尿的困扰，所以大家一定要找出夜尿真正影响你会有夜尿问题的这个原因，去把它挖出来，才有办法去针对你这个问题去治疗。那也有说啦，我觉得大家会担心夜尿，就说哎呀，夜尿是洗肾的前兆。李医生，我想你应该听很多患者这样说，那这个到底是真的吗？哦，其实我会说有一半是真的啦，就哦，是真的大家会想啊，说，对，就是为什么夜尿反而是洗肾前兆因为大家嗯，比较简单的说法是我肾脏嘛，不是排水就是，是排尿嘛。那我们排水出问题或怎么样，它浓缩尿液的能力不够所以如果说，例如说我白天不够，那当然我只能本来半夜不该浓缩那么多尿液，它偏偏还嗯。是去代偿去制造，所以会出现夜尿的状况。不过得说，夜尿大概90%不是肾脏病的关系，因为在最常见的还是什么攝護腺肥大啊、睡眠呼吸中止症啊，或是大家耳熟能详的糖尿病啊、喝水呀、甚至你就是失眠或心脏衰竭，这个占了大部分的90%，只有1层就是你肾脏坏掉是用半夜夜尿来表现啦。所以其实夜尿并没有，它是症状之一，但是它不会只嗯，有针对肾脏病而已，它有很多疾病都会造成这个现象，这样。是，其实刚才您提到，就是像糖尿病啊，或者是像洗肾的前兆，或者是心脏的问题，都有可能是夜尿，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但是怎么样去查呢？请教一下林医师。哦，对，其实现代医疗都讲求证据嘛，就是你有对，夜尿，那实际上呢，就有很多原因。那最重要是不用猜测，我们去做检查嘛。那以我们肾嗯，脏来看，就看3个，第一个是验尿嘛，尿液中有没有蛋白尿啊，你浓缩尿液有没有问题？第二个是看你抽血的肌酸酐跟肾丝球过滤率，直接看肾脏的功能啦。那第3个呢，如果可以，你在家里自己做，就先量个血压，看你血压有没有特别高、特别低，还是有没有慢性病。通常这3件事情呢，老实说，大部分的人都可以直接做啦。我觉得这个是大家夜尿，你不用想太多，就是去上网查 AI，可能100个原因，你这3个原因去做，可能就可以排除掉一些了啦。是，所以还是最好是去医院做进一步的确认，然后你自己也会比较安心，对不对？那我想请教李医师，除了就是慢性肾脏病之外，还有到底哪些因素会造成我们夜间的多尿呢？哦，其实我觉得大部分就讲3个啦。我们嗯，先给一个框架啦。就是例如说是我膀胱要排尿，所以有3种可能性嘛。一种就是水真的太多了，你晚上真的尿真的制造太多了。第二个是，是你这个桶子本来就很小，本来500cc 才尿，你现在90cc 就想尿了。那第嗯。三个呢，是你本来就是被醒了，你是睡眠问题，只是说你睡眠起来只是用夜尿来表现啦。那水太多原因就很多了像例如说你喝水喝太多，或者像心脏衰竭的人也会，因为心脏衰竭白天因为我们重力的关系嘛，下半身比较多水，你晚上睡觉几乎都是躺平嘛，所以躺平的时候就是躺平，水就直接回来，那自然而然那个肾脏制造的尿液就会更多。那当然像最常见的还有糖尿病或肾脏病，排水功能出问题也会这样子。那第二个是桶子太小，就像大家耳熟能详的攝護腺肥大，就是桶子比较嗯，小，或像膀胱过动症、神经性膀胱都是在此类的，就是他尿尿的可能尿不大出去，导致他没办法，哇，就是不够装了。那第三类就是睡眠本身啦，睡眠本身就是这一类的相对好认啦，尿完躺回去还是睡不好，就是他不是尿完
就没事，他是尿完躺回去还是睡眠问题。这一类的就是可能例如说失眠啊、不宁腿症候群啊、焦虑、忧郁，甚至呼吸中止症的，也是在这一个族群里面。他本身是睡眠问题，只是他真的起来尿尿，就尿完回去，虽然说也没有再继续尿，但是依然还是睡不着啊。对，就是这3类的会比较好分辨这样子。是，所以就是说造成夜尿的问题真的是还蛮多的，有时候真的是失眠，或者是你太焦虑的话，这个也是会容易造成，就情绪也很容易造成就是夜尿的一些问题。不过现在有一个观众他其实在问，他就说，这看起来名字应该是黄女士，她说她中年，然后起来2次，然后她说她是失眠的问题，而且睡不好，而且感觉排尿都是温温的，排尿应该是温温的，而且请问他说这个是身体慢性发炎嘛？已经将近1个月睡不好了，有可能是这个慢性发炎会造成夜尿的问题吗？其实慢性发炎是一个比较广泛的词啦，例如说你是，在焦虑，例如说好我们考试好了，或者是你有重大改变，你其实情绪上会比较亢进嘛，交感神经会比较是，分泌，那这个时候你身体是处于在一个慢性发炎，那导致呢你晚上睡觉的时候本来应该副交感应该是比较亢进的，那你交感神经下来，让你情绪相对处在比较平稳，比较能进入到睡眠的状况。那听起来这位女士，但需要更进一步啦。但是我觉得她可能睡眠还是站在主力啦，有可能是睡不对，好，导致她是，可能起来上个厕所啊，也不是真的很想尿，就只尿那对。1滴滴2滴这样子，又躺回去这样子。对对对。我觉得有时候我们的情绪也会造成这个问题，说我就觉得好像很想要上厕所，很想上厕所，或者是紧张又自己怕自己睡不好啊，整个晚上好像就翻来覆去。我想刚才林医生您这样说，好像也有就是这个情绪啊，或者是失眠的问题，也会影响我们夜尿的问题。那其实说到这个夜尿，网络上有一种说法，说夜尿是因为血糖过高、钠离子太高，造成我们的身体呢只能不断的透过尿液把身体过多的葡萄糖啊或钠排泄到体外。所以有一种说法说，晚上我们尽量少吃淀粉，或者是比较重口味、比较重咸的这种食物，就可以改善夜尿。请问一下，林医生，这样真的有用吗？我觉得重咸这一块倒是会最被建议的因为大家知道盐分吃进去嘛，会引发我是，们渗透压偏高，所以这个嗯，时候我人体会希望能喝更多的水分去稀释这么咸的东西嘛，因为大部分的人现在的盐分都有点超标啦，就是都吃是的很咸是，嘛。那甚至有些是的，盐分太高，会让你有些本来高血压的，我们叫做盐敏感度的高血压，导致你有些高血压利尿，因为压力更大，你利过去的尿也就更多，所以尿液就更多。所以一般来说，我们会建议说，你不要吃太咸。那注意不是某一餐哦，不是说我晚餐吃不咸就好了，而是一整天的盐分摄取量。你假如你早餐、中餐吃很多，那水分自然会蓄积起来，那你晚餐吃少一点，那还是不够，所以就是你整天的分量都要注意啦。那第二个是淀粉的部分，就是主要是回归到糖分啦，因为糖分太高会引起一个叫做渗透型利尿，因为我们身体会觉得，我现在血糖太高，我会做什么事情？我会想要把糖分排掉嘛。所以如果我们血糖大于200，我们尿尿中就会出现糖分嘛。但是如果你的糖分已经200、300甚至破千了，那这一类的人就会一直狂尿，可能不到1个小时就1000多一直尿，他想要把糖分排出去，就不得不尿尿特别多啊。所以要注意的就是说，这一群的人主要是糖尿病控制不好，或是本来就有糖尿病的病人，这时候你吃太甜，你晚上一定会爬起来尿尿啦。所以盐嗯。分跟糖分都还是要注意哦。是，所以盐分、糖分，就刚刚淀粉，其实也是这些都要特别特别的注意。那我想，如果我们一般都不会想说，哦，原来吃淀粉真的会让我们夜尿变多。那吃太咸，大家都比较有这个概念，所以大家真的在饮食上一定要特别注意，尤其是外食的朋友。因为我最近有发现，如果我们在家里煮饭时间长啊，然后你在外面吃饭，突然间就会觉得，外面吃的东西好像味道是很好，但是它也偏味道比较重一点，所以大家在外食的朋友也要特别注意。还有另外一个在网上大家讨论的非常多，有人说太晚洗澡也会影响到晚上能不能睡好，会不会起来夜尿？所以请教一下林医师，这到底什么时候洗澡才是最好的，不会影响我们夜尿呢？
哦，对，这个是也蛮有趣的，就是当你洗热水澡，我们身体就体温会升高嘛，这时候呢，我们是，会把血管会稍微舒张嘛，血管舒张以后，我们的血力大部分都回流到整个全身呐、因为本来是下肢淤积嘛，它渐舒张到全身，所以你体温或者外界的温度上升的时候，洗澡会制造出一个利尿的高潮啦。就是不是我现在洗完马上就会，而是说大概半个小时后会慢慢出来。那另外呢，就是因为体温是洗完澡，嗯，应该大部分还是洗热水澡啦，吼，比较不嗯，会洗冷水澡啦，吼，就是会洗是。热水澡，所以你的体温先升后降。那当你降体温的时候，你会相对好入睡。那很多人就是觉得我洗完澡好好睡哦，就去躺啊，一躺可能刚好尿意就制造出来了。所以一般会建议说，就是不要太晚洗，不要9点洗澡10点入睡，那刚好你的尿液制造可能6到8点洗个澡可能会比较好。那第二个是水温不要太热啦，你太热了呢，你可能就直接冲上去，让你的整个血管都舒张到很开，所以你利尿效果会更好。所以呢，然后再来一个是，如果你真的要睡觉前，或许你先帮你的膀胱排空，你半夜就不会再起来尿尿了。所以通常洗澡是让我们的利尿效果还是有，但是就是可以把它提早一点点，不要睡前洗啊，不然一洗完你可能半夜真的就是膀胱就胀起来了。哇，哎，这个我真的是经过医生确认之后，我们真的确认有这样的事情，所以大家真的是要睡觉前呢，就是最好是，比如说您睡觉10点钟，你6点到8点就洗澡，然后这个部分呢，你就可以好好的把你的膀胱排空之后再去睡觉，这样会比较好。我们观众有讲说，睡觉前呢不要喝咖啡，也不要喝茶，然后还有就是最佳睡眠温度是23至25度。这个是我觉得睡眠温度很重要。有时候你会发现，最近夏天，但是早晚温差很大的时候，尤其在纽约，早晚温差很大，你会发现，哎，晚上有一点凉的时候，反而睡不太好。再盖上一层薄薄的被子，就睡得比较好了。当然，这是我的体会了。好，这样我们等一下呢，会再继续跟林医生讨论，就是我们到底要怎么样避免夜尿的问题。但在这之前呢，我快速进入一个推荐，就是我要推荐给大家这个玉宝黑参，因为我们知道50岁是一个很重要的年龄分界，养分界。我也在思考这样的年龄段可以用什么方式作为保养的补充。后来跟日本的老牌公司推出这款玉宝黑参，那因为黑参它经过9次的蒸晒之后，去掉人参的燥热性，它会留下温补。那甚至呢，它的人参皂苷含量会比一般红参高37倍。人参皂苷呢，在西方有大量的研究，它可以帮助调节我们的免疫功能，而且抗发炎，还有抗氧化，提升我们的体力，减少疲劳的感觉。最重要的，它可以帮助我们维持认知功能。在英国还有一些西方研究团队也发现了，人参皂苷它会影响我们的记忆力、专注力还有认知的表现，所以它被列为脑部保养的重要研究方向。那当然呢，这款玉宝黑参呢，也想推荐给大家，然后把养生变成一个非常简单的小习惯。那它会帮我们睡得更沉，体力也更好，那气色也会更好，100%日本制造的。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可以把相关的讯息呢，我会放到影片底下的留言区跟说明区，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好，我们继续跟李医生讨论，因为关于夜尿的问题，我觉得男女生都非常的关注。那有方法，就是说有讲到了，睡前如果脚抬高1个小时就可以改善夜尿。林医生，请问这样真的可以改善吗？嘿，医生，我们听不见您的声音。哦，好，对哦，对，可以，就是哦，是不好意思，这个理论基础是说，当你脚抬高的时候啊，水会从脚一直流到心脏嘛。那心脏我是，们心房会分泌一个叫心房利钠因子，就是一个叫 AMP 的一个peptide。那这个东西呢，会让我的肾脏出现利尿的效果。所以当你下肢抬高，实际上呢，你是让你的心脏会让你的呃出现一个叫利尿的一个结果啦。那利尿结果，但不会说我现在出现这个，生态就让你的尿液直接制造，可能要2、3个小时，所以会建议说，如果你在睡前2、3小时做抬腿的这个动作，让你的水分回来，就直接让利嗯，钠直接把它排出去会最好。那当然有很多方法嘛，一个是怎么抬腿呢？一个是真实就直接把它抬腿的。那另外呢，就是让你的静脉，因为大家知道静脉会回流嘛，但是静脉的缺点是它没有一个叫做瓣膜的。它只能靠你的被动，例如说你脚抬高，或者是你就是用运动靠肌肉把它压回来。
所以大部分说睡前抬腿就2个，一个是2-3个小时前就先做抬腿，第二个是你如果没有抬腿的话，你就是足背一直往背屈，这样子也可以让你的水分回到自己的身体里，让你的心脏告诉他说，你现在水分多咯，应该叫你的肾脏趁现在还没睡觉，让它利尿一下。哇，所以其实我们晚上睡前的时候可以做这样简单的运动，这个部分我觉得还蛮好。但是我们过去会认为说睡前做一做，然后就立刻睡着，但其实不是，是要在睡前2-3个小时前就要做好，然后再把你的就是膀胱排空，这个部分要特别注意。还有另外有一些人他会想说，我们可以吃一些南瓜子啊，或者补充一些锌、大豆异黄酮这一类的营养素来改善夜尿。请教一下林医生，这样可以吗？或者是说有没有哪些很具体的一些食物是改善夜尿是有帮助的呢？其实大概比较有证据力就是刚刚提的那个南瓜籽油它实际上在有一些小型的研究真的有看到说，它对攝護腺肥大的人的症状有改善。但是呢，他在后面有做后续的研究，发现对于夜尿这个症状 nocturia 这个是没有改善的。所以南瓜籽油如果他真的有夜尿情形，又是中老年男性，他要吃，我个人是不反对，但是不要把它当做我吃完南瓜籽油就会好的。那有一个锌嘛，就是金字旁那个锌啊，它在原理来说是我们攝護腺的含锌量很高，所以呢补充它有可能会有效但是在全世界的研究发现，有些欠缺的补锌有帮助，但是缺点是你不能补太多，你超过40 mg 的锌可能会造成进一步的铜缺乏，甚至贫血或者免疫功能问题啦。所以这2项大概是证据力最强的。那大豆异黄酮呢，在一些小型的研究发现对攝護腺问题有帮忙，但是呢，当它变成一个药品，在针对2组实验，看起来治夜尿不在其中啦。那实际上我们大概要怎么做呢？我觉得大概几个，就像刚刚那位观众提的啦，有几个。第一个是睡前呢3小时不要碰酒啦。酒就是一个本身就会利尿的嘛，这个大家都知道。当你喝酒，你当然会小酌一番，可能刚好就利尿。虽然喝酒好像比较好睡嘛。第二个是，如果你本身就是不常碰咖啡因的，你下午2-3点以后就不要碰咖啡因了，包括咖啡因啊、浓茶甚至一些能量饮料，基本上都可能会是提神的，有点咖啡因也会造成这样子。那当然可以的话，就是减盐，不要吃太咸嘛。最后呢，就是如果你要喝水，一天喝2000 CC， 那你就晚餐之前就把它喝完，尽量不要说你2000 CC 就分配在4小时、4小时、4小时、4小时，那这样你晚上夜尿就会太多了。我觉得在饮食方面，大家可以注意这几点啊。哇，这些很重要，因为尤其是你讲到酒啊，或者是咖啡，大家经常因为很多人开始说，我身边有一些朋友说啊，我可能4点以后就不喝了。其实如果你真的是希望不要夜尿的话，或者对咖啡因比较敏感，下午2点以后就不要碰咖啡因了，这个要特别注意。其实刚才林医生讲了很多方法都很实用，但是还有一个方法，其实有一些有夜尿困扰的人会建议，就是我听很多人这样讲，晚上睡觉前1到2个小时不要喝水。所以呢，有些长辈晚上通通就不敢喝水，但是到了半夜还是会起来尿了2-3次，这样就很困惑啊。所以请教林医师，为什么会这样子呢？这个就是我们叫做它的荷尔蒙出了问题啦。就是因为其实我们身体有个东西就是叫抗利尿激素，就是 ADH 啦，它是一个水龙头的总开关。那正常时候呢，我们睡着以后，我们大脑就会加强抗利尿激素这个分泌，所以呢，这个时候你的肾脏制造尿液的能力通常是锐减的。所以你真的到半夜，虽然你还是制造尿液，但是比起白天是没那么多的啦。所以可能你一天尿2000 CC， 你可能真的在半夜就只有尿500 CC， 算是那8小时。但是呢，随着年纪增大，这个荷尔蒙会失调。好像说有些人就是晚上睡不着，或你有些慢性病、高血压、糖尿病，甚至脑部以前中过风、小血管的阻塞，可能都会造成这样。那假如中年以前或年轻人的时候，有合并肥胖症或是打呼的，通常我们要排除一个叫做呼吸中止症啦，就是它其实疾病造成它的这个抗利尿激素分泌不平均，因为当我们呼吸中止的时候，我们身体会感受到很大的压力，我们胸腔就会告诉我们说啊，你的抗利尿激素要多分泌，让我能
让我好好呼吸，所以这个时候它也是隐形的利尿啦。所以如果说你真的已经奉行了，我晚上都不喝水，可是半夜还一直起来尿尿，有可能是这个激素抗利尿激素出现了一些问题啊，没有在该分泌的时候分泌啊。是，所以抗利尿激素这个可能是我们身体的一些就是会让我们晚上容易起来夜尿。不过如果晚上真的是不敢，比如说我们不敢喝水，那会有出现什么样的一些问题？比如说有些长辈真的是晚上不喝的话，好像喝跟不喝都不行哦，所以不敢喝会有事吗？哦，但最明显就是你喝太少，就是嗯，水分摄取太少，可能水分太低，会出现姿态性低血压。可能稍微他坐着没事，但是坐着或躺着的时候，姿态变化的时候，血压就太低，就会头晕嘛。那头晕以后还会出现一些跌倒啦。那水分喝太少，水分进来就是大便或尿尿那。当你大便呢，除了我们肠道蠕动以外，它还有适当的水分参与，你可能会出现便秘啦。那最后呢，你的尿尿在尿液变少的时候呢，其实细菌都是会跑进来的。你在适当的尿，流动的水不长青苔，你只要流动的水，只要细菌一上来就被你冲出去。但是如果你尿真的很少很少，哇，这个时候细菌就很容易就跑进来了，所以泌尿道感染风险也是会变高的啦。是，所以其实哦，真的如果有你这个，比如说泌尿道感染的朋友，还是要把水哦，就是其实不是不要喝啦，就是你稍微提早一点点来喝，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指标，大家还是要注意。那我想，如果刚才我举比较最坏的例子，就是如果试过这些方法都不行，一样还是会夜尿，很多朋友就说，哎。到底啊，这个夜尿的问题，我是要去看心脏科，还是要去看肾脏科，还是要泌尿科呢？请教林医师。哦，就是先给大家一个定心丸啦。实际上嗯，呢，泌尿科跟肾脏科有一些业务是 cover 在一起的，是有 overlap 的哦，啦。所以不会嗯嗯嗯，就是说我挂了肾脏科啊，这个医生觉得我很少了，然后挂了泌尿科，他觉得你来干嘛？哦，通常这两哦，科有一些都是处理夜尿的。那简单来说呢，你泌尿科，例如说你是排尿不顺，或者你尿尿就是很慢或解不干净，余尿感很强。这个部分加上夜尿，或许可以看泌尿科啦。那肾脏科呢？如果你有些水肿哦，甚至你尿尿就是很多泡泡，甚至你本来就什么糖尿病、高血压这些怀疑肾脏的问题，你就应该看肾脏科。那当然，如果你再合并一些，你就打呼很大声，或者是你的枕边人都说，哇，你怎么半夜睡觉打呼打一打就停住了，就是很明显的呼吸中止症，那或许你要找睡眠中心嘛。那另外呢，如果说你就是平常你就算没有睡觉，你也觉得很累，走一点点的路都不好，就是俗称心脏无力的症状，这个时候你就应该也要看心脏科了。所以大致是这4科可能都会处理到夜尿，但是每一科的合并问题可能是不一样的啊。是非常感谢林医生哦，帮我们解析这么清楚。因为很多人真的会觉得，哎，我到底夜尿应该看哪一科？所以刚才讲到了，如果你有残尿感的话，就是看泌尿科更好；如果水肿，就是看肾脏科。那甚至包括你白天有一点就是会想打呼啊，或者白天嗜睡啊，这样。或者是你会喘比较累的话，可能心脏科比较适合您，所以这个大家要特别注意。那再请教一个问题，如果说我们呢，一般来讲有在治疗的过程中也有吃药了，但是晚上还是会起来上厕所，到底是问题出在哪里呢？哦，我觉得这个就是分几类嘛。第一类呢，就是嗯你药吃对了，但是方向是错了啦。你不是摄护腺的问题，你是本身膀胱喝水的问题，结果你一直嗯在处理摄护腺，但就是药是对了没错，但是你方向是错了啦。所以这些我们通常会建议他做一个叫做排尿日志啦，就是把你的整天的尿量、喝水全部都进去，看看你到底是真的尿少。例如说你每次都只尿100、100、100，半夜尿了4次，或者是你每次尿了500、500、500，有半夜尿了3次，那其实是尿多跟尿少，那个排尿日志都还是很重要啦。那第二种嗯呢，它不是同一个单一原因，它有可能同时合并，例如说一个70岁男生，他同时有合并呼吸中止症，又摄护腺肥大，然后又常常失眠，这3种啊，这时候你就处理一个单一原因，例如说他吃摄护腺肥大的药。那另外2种原因没有解决，那实际上它夜尿感还是会蛮重的啦，它不是单一原因，尤其在年长者啦。
那第3类的就是药物本身，因为很多长者甚至他多重合并疾病的话，他会吃很多药，例如说利尿剂啊，或者说有些人吃血压药的钙离子阻断剂啊，或者是例如说他在吃一些吗啡类的止痛药，本身就会对尿液排尿有问题，所以有可能这是完完全全就是你在吃药，但是它有另外的参与原因而造成这样子啊。是，所以其实还是有我觉得这个听起来夜尿它确实是一个不是太单纯单一的问题，所以最好是找到你自己的问题，然后或者是你觉得你真的是要请教一下医生，然后看看为什么没有改善，可能还是要进一步请教。还有一个问题，我觉得这个是刚好是观众留言，我觉得这个问题真的非常好，但是他不是来问问题，是我想呼应一下正中同学，他说，我过去很爱喝浓茶，外面有什么动静啊，都影响睡眠，就会醒过来。现在多喝白开水，就大地震都摇不醒我。我觉得喝浓茶好像是会有一点点影响我们的，就是会比较容易敏感，是不是这样子呢？对，我觉得分2个啦，一个是茶本身就是一个利尿的嘛，它本身就会是让你的尿液制造变多。另外是茶，大家都知道它对于我们交感神经是比较亢奋的，所以你有可能让你睡眠是比较没有进到深层睡眠，因为一点点动静就醒了，然后刚好你的膀胱又有尿意，所以你的呈现就是你也睡不很好，然后夜尿起来，然后又加重你睡眠不好，然后就是两边一起掺杂在一起。所以通常如果你有喝浓茶这个症状，那你就是建议你不要喝浓茶，喝白开水就好了。是，我也发现，就喝浓茶或者茶、咖啡，这个真的是帮助我们排尿。所以大家在挑选饮料的时候，如果你有真的夜尿的问题，你在挑选饮料的时候，一定还是要注意一下，最好使用白开水。我想今天呢，就是有关于夜尿的问题，林医生给我们很多精彩的解答，然后也告诉我们怎么样去，就是包括晚上啊，你可能睡前抬腿啊，这个都可以帮助您，就是不要晚上再起来上厕所，因为其实睡眠很影响健康，但是夜尿很影响睡眠，所以希望大家呢今天晚上都能够一夜好眠。非常感谢林轩任医生为我们带来这么精彩详细的解说，谢谢林医师，谢谢，谢谢。谢谢。我想其实说到夜尿真的是很常见，男女生都有，但是不能就是只是忍耐，或者是你成老化或者摄护腺的问题。如果每天晚上你有上厕所2次以上啊，或者突然间明显的增加，同时又出现一些脚肿啊、泡泡尿、尿不干净，甚至包括白天嗜睡，或者是平常又容易喘，就记得不要说我少喝水或自己去买了成药，更不要因为害怕夜尿整个晚上就是滴水不沾，这个大家真的要注意哦。然后刚才医生也提醒大家，你可以从排尿日记开始记下来，你喝水的时间、排尿的时间跟尿量，再带着记录去看医生。那大家呢，可以在留言区告诉我们，一个晚上通常会起床几次？是睡前没喝水照样夜尿，还是吃药之后还没有改善？那同时呢，也不要忘记把这一集分享给您家中的长辈们，因为他们可能会以为只是年纪大了夜尿，但是有可能是你身体的一些变化或者一些提醒。好，今天呢，真的非常感谢大家收看。如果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留言区留言告诉我们，下次有机会再请林医生为我们揭晓。感谢你的今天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